心灵蜜豆奶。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刘群茂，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翻转人生的好习惯。台湾漫画家彭杰是第一位登上日本销量最大漫画杂志的外国漫画家了。尽管彭杰从小就立志要成为漫画家，但升学主义下长大的他却因为不想正面跟父母起争执，在就读大学时选择了同样可以画画的建筑系，而更为了让父母安心，他完成了研究所学业并考取建筑师执照。直到退伍后碰到了金融风暴，当时他接案画漫画的收入远远超过建筑师的收入，而父母才渐渐接受他漫画家这个志向。然而彭杰进军日本漫画界并不是一帆风顺的，他经历过日本编辑评价画风很老派，也面对过稿件一次又一次被退件的历程。然而他不因此感到灰心，反而是坦然接受自己的缺点，透过询问周遭朋友的意见，参考最新的流行漫画，不断调整后摸索出最适合自己的漫画路线。彭杰说，他不是天才型的漫画家，却拥有纪律的习惯。他把画漫画当作自己生活的一部分，更为漫画制作出一套独有的 SOP 啊，用来说明图层如何分层，工作流程细节，也规范自己不熬夜、提前交稿等等。就这样靠着纪律的习惯，一步一脚印实现了成为漫画家的梦想。亲爱的朋友，习惯是一种经由学习之后不假思索就去做的事，而我们的生活就是一种习惯的惯性，都来自于我们成长的背景文化。习惯呢，无论好坏也都会决定我们的未来。就像故事中的彭杰能够在日本漫画界占有一席之地，除了有意识地让自己往梦想前进外，关键就在于他养成习惯，成为自律的人。在圣经里有一句话说，凡事都可行，但不都有益处，凡事都可行，但不都造就人。意思是我们生命要远避任何没有益处不造就人的事物。我们可以不受到任何坏习惯的瑕疵，像是经常迟到啊，放任家中争吵不休啊，或是消费过度啊、易怒啊、苟且等等心态，又或者是我们习惯抱怨老板和公司对我们不好啊，抱怨一大早就得挤上交通工具去上班呢、啊。虽然在抱怨时会觉得心里很舒爽，但这些啊都是让自己变成平庸的负面习惯，也会阻碍我们得到上帝为我们预备的上好福分。亲爱的朋友，如果你想要改变生命，首先呢就要改变习惯，因为习惯会决定你的人生命运。培养良好习惯初期会是痛苦的，然而成功唯一的途径就是练习，因此长期下来一定会有美好的转变。今天是一个崭新的开始，上帝也已经为你预备了得胜的道路。当你愿意依靠上帝，为此建立起良好的习惯，以正面的态度来面对每一天，上帝必要翻转你的人生，使你也能领受上帝所赐的上好福分。你要保守你的心，胜过保守一切，因为一生的果效是由心发出的。以上节目由中广流行网罗娟、大伟主持的早安 EZ 购直播，士林林良堂祝福您有美好丰盛的生命。